歌叹佛德第二十七，佛与阿难，彼国菩萨，成佛威神，于一时顷，复往十方无边境刹，供养诸佛。花香翻盖供养之具，应念即生，皆现手中，真妙殊特，非是所有。以奉诸佛及菩萨众，其所散花，即于空中，合为一花，花皆向下，端圆周匝，化成花盖，百千光色，色色异香，香气普熏，盖之小者，满十由旬，如是转备。乃至遍覆三千大千世界，随其前后，以次化末，若不更以新花重散，前所散花终不复落于虚空中，共奏天乐，以微妙音歌叹佛德，经虚于间，还其本国，都悉集会七宝讲堂。无量寿佛则为广宣大教，演唱妙法，莫不欢喜，心解得道。即时香风吹七宝树，出五音声，无量妙花随风四散，自然供养，如是不绝，一切诸天皆寂，百千花香，万种伎乐，供养彼佛及诸菩萨声闻之众，前后往来，悉宜快乐。此皆无量寿佛本愿加威，即曾供养如来，善根相续，无缺减故，善修习故，善摄取故，善成就故。大士神光第二十八。佛告阿难，彼佛国中诸菩萨众皆悉动视，彻听八方上下去来，现在之事，诸天人民以及鸢飞鸾动之类，心意善恶，口所欲言，何时度脱得道往生，皆欲知之。又彼佛刹诸声闻众，声光依循，菩萨光明照百由旬，有二菩萨最尊第一，威神光明普照三千大千世界。阿难白佛，彼二菩萨其号云何？佛言：一名观世音，一名大势至。此二菩萨于娑婆界修菩萨恨，往生彼国，常在阿弥陀佛左右，欲至十方无量佛所，随心则道，现居此界，作大利乐，世间善男子善女人，若有急难恐怖，但自归命观世音菩萨，无不得解脱者。